CD4i， 一款快速生成免杀木马的工具。什么是免杀木马？如何生成免杀木马？相信大家心里一定充满了疑惑。总而言之，免杀木马是一款能够绕过杀毒软件的超强木马，制作起来也非常简单。首先打开 Kali 终端，输入一行命令，然后转到 4i 文件下，输入 CD4i， 安装需要的 Python 库，再输入这行命令，紧接着输入这行命令，打开该软件 list 查看可生成的软件，输入 shellcode 显示可选择的免杀方式。我们选择第一项，加密方式选择 Explorer， 接着选择平台位数，输入 execute 运行，它就会将文件自动保存下来，一切就大功告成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